内埔国小全校共有1400多位的学童，几乎有一半的后里学子都是就读这里。但是校内的视听教室使用至今已经有30多年，不但出现了塑胶座椅破损、木质地板塌陷等状况，视听的设备也相当的阳春，甚至这教室的入口处就是阶梯，对于身障学生或是长辈来说，进出都相当不方便。为此，明代这一天也前来会看，希望可以争取经费协助学校改善。这种座椅大概就是30年前设立的哦。众人听取简报内容，了解设备的老旧损坏状况。后里内埔国小视听教室使用已经有30多年，不但有塑胶座椅破损、木地板塌陷等情形，视听设备也相当阳春，甚至教室的入口处就是阶梯，对于身障学生或是长辈来说，进出都相当不便。地板比较老旧了，那有可能会有塌陷的一个危险啊。另外座椅也比这种塑胶座椅其实也比较老旧了哈，那比可能都有一些皲裂，然后或者是这个桌面一个要翻出来收纳，会有一些这个比较尖锐刺耳的声音哈。那另外视听设备也比较老旧了，那我们也希望说可以做调整。校方表示，目前全校共有1400多位学童，几乎有一半的后里学子都是就读这里。平时除了提供师生教学使用，也会借给邻近社区办活动，为完善视听教室的教学空间。明代追听也邀集相关单位到场会刊，希望能争取经费协助学校改善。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国教署以及教育局来，就针对于我们视听教室的地板，还有这个椅子。以及这个相关的视听设备来做一个协助跟未来做一个改善，希望呢我们的视听教室呢全部在整修，让我们的学子呢更安全更好的学习环境，大家一起来利用。我们也建议内埔国小希望能够把视听教室的场域去调整，包括荧幕调整，冷还有空调设备调整，调整完毕之后可能场域的空间会比较大，那设备会比较新颖。目前校方也提出760万元的改建经费需求，对此国教署也建议将改善计划呈报教育局后，再函转国教署申请核定补助，希望以最快的速度完成改建工程，提供给师生跟社区长辈有更完善舒适的视听空间。记者陈柏翰台中采访报道。